介绍一下我目前的听损状况。那我听损状况是中重程度，那就是 有分轻度、中度、重度跟极重度。那我就落在中度跟重度的中间，就是中重程度这样子。然后我的辅具呢，就是专门都带佩戴助听器。然后助听器的种类是耳道型助听器。那在开始报告之前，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如果我们佩戴好助听器之后，除非它是故障或者是坏掉，否则都不需要更换助听器。大家觉得？而且答案是还是要需要定期更换。那比如说助听器它会机械老化，那老化的话可能会听得比较不清楚。那第二个是有可能是听力退步，啊退步的话你可能就也。就算是助听器再好，有听力退步了，那也还是不适合这样子。那再我再问一个大家一个问题：助听器它有分价格，那助听器它越贵越好，因为它越贵的话，功能助听器的功能越多，表示在声音处理上也会更细腻、更清楚，所以对听损者会有更大的帮助。那大家认为呢？答案是不一定，因人而异，因人而异。那你的听力状况能驾驭这个多功能的助听器，就是比较高级的助听器，能不能驾驭？要看你的助听器的听力状况。我举一个例子好了，像我是一般人，然后我平常上下班都开车。有一天，老板他给我一台法拉利跑车，可是法拉利他可以跑时速300公里，可是我不是在车走，我不敢开那么快，我顶多只能开到100公里。对啊，如果是给一个在车走去开的话，他一定可以开到时速300公里。对，所以如果你听力状况不够好的话，就算佩戴再好的助听器，不一定有能够帮助到。所以就只要多戴多配多听，然后他找出适合自己的声音这样子。那也因为我常常就是去做调整音频，所以我被助听器列为头痛的客户。因为前面三个月，因为我对品质很高嘛，听力品质很高，所以一直跑，然后跑到他也很累，我也很累，可是也没办法，但是我就只要听到清楚的声音，所以从痛不如反痛，所以跑三个月来换来稳定品质调整。不然的话，如果说你这边听力一个某个音频没有到你想要声音，然后你要一直忍受听不到声音，然后持续有几个月，然后再回去调整，那段时间你可能听力可能会退化，那个因为你听没有去刺激它嘛，它可能会退化，所以我不希望就是退化这样子，所以就去多跑多调整。所以我们要如果要训练听人跟语言治疗的话，它有黄金期，就是要在你很小小的时候要去训练，不然的话如果没有去做足够刺激的话，那你可能就会听力就退化，它可能就听不太到了。对，所以如果我们要提早训的话，可能会越来越差。那拉马克他有提出用则进备则退，所以如果你没有一直记他的话，他就会慢慢退化。那你听力的话就是比较特别，你一直记他，他不会进步。那你的我们说进不会进步是你的里面的神经元，他不会恢复，他不会进步。但是他如果你不去记他的话，他就会退化。它只会退化，不会恢复。那我就再来要分享一下听损生活上的一些困扰。那我再问一下大家，当听损声听不懂的时候，我们要放大音量，让它听清楚。你觉得需要放大音量吗？其实我们听损声沟通不良的时候，十之八九都是没有听懂，而不是没有听不到。啊，那所以你不要去刻意放大音量，让它听到。因为你的助听器它已经把你的声音放大了，我已经听到声音了。那唯一听不懂的话，可能就是我没有听懂它的意思。那除非是助听器不适合它，就是没有放大到它想听到的那个声音。我们听力也是啊，我们助听器听力不好，那这么就助听器老化，它没有办法帮助到你听到声音，还是你自己的听力变重了，然后。即使助听器再好，可是你听力变重就变不适合了。啊，还是你的听力辨识出问题，我听到声音了，但是我没有办法辨认它那个声音是怎么声音。还是大脑认知有误解，比如说我朋友讲 A 字形，可是我把 A 字形误以为是 B 字形，变成鸡同鸭讲。
这个就是属于大脑内部 的问题。所以听力就是听到声音的音量，那听辨的话就是写气声音的辨认，所以这两个就有点不太一样。我个人状况呢，是我没有办法分辨，那个注音是否有卷舌还是没有卷舌，啊，还有你的舌头位置是有顶上颚还是没有顶下颚还是哪里的，我没有办法分辨。所以这三个音我听起来其实都是同一个音，下面那六个音我听起来也都是同一个音，所以我就真的没办法分辨。所以你讲这个音的时候，我就听起来就是不是说都讲同一个音啊，无法分辨。那我相信大部分的听众朋友也有同样的困扰，比如说指法，你们都可以听得出来就是指法这个音嘛，可是对我们来说这个音听起来都那个 六个音都很像，我们没办法 分辨。那你们听起来说，这个指法音是这个指法还是这个指法，那当我告诉你说那个法是这个法，那你就听到哦，我就知道说啊，你讲的是指法。那这个音呢，我听起来都一样，那你跟我说这个指法，就算我知道这个法是这个法，可是你那个音我们没办法分辨，所以我听起来可能变成是知法呢还是施法，没办法分辨。那我再举一个例子，今天我跟一个朋友下班了，然后我跟一个同事，他平常都会去吃饭，那我同事跟我说你今天要吃什么，我们去附近的美食街吃海南鸡肉饭好不好。可是在我们听觉里面，我听到声音有可能会变成这样子，你今天要空空的，我们去怎么街吃鸡肉饭好，那我听起来好多空格啊，可是我还是要去刻漏字去填那个纸，找出比较恰当的纸填进去。那这边的话，因为这边有很多空格嘛，那如果你听力程度越重的话，或者听力状况不太好的话，你的空格会越多；那如果你听力状况越好的话，你的空格会越少。那不管，那我们现在就是我今天听到这句话嘛，那我该怎么办？第一个我们听那个鸡肉饭。鸡肉饭，按是要吃晚餐的意思嘛？那有一条街是美食街，他刚好卖鸡肉饭。我想讲说，哦，他是不是说我们要去美食街吃鸡肉饭？我就去把我讲到的分析出来的句子，去问跟我朋友讲一句话，就跟朋友讲说，我们是要去美食街吃嘉义鸡肉饭吗？啊，朋友听到说，哦，不是哦，是海南鸡肉饭啊。啊，哦，听错了，对。因为是海南鸡肉饭，所以我再重新整理一下，我听到结论是，哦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去附近的美食街吃海南鸡肉饭，啊，听了你讲一句话，我们要讲绕一大圈，讲一大就是绕一大圈，才知道在讲什么，好累啊。所以如果当听诊真听不清楚的时候，那你要去怎么如何去帮助他，尽可能给他更多的提示，以利于沟通，就像我刚刚讲的。你给他一个字，他可能听不懂；那你就给他两个字，他可能就听不懂。如果他再听不懂，再给他三个字、四个字，甚至是一句话。那如果他一句话还是听不懂的话，再给他前后两句。那如果再不行的话，那你就用笔看吧，或者用手机打字给他看，也是一种沟通方式。那如果你有搭配表情跟动作来辅助的话，会更好。比如说，我比一个动作。但是很明显就是吃饭嘛，那如果说这边看，那我们就知道说你在讲什么东西啊。那有时候走在路上，这个地方放烟火，嘣，你们都听到，往那边看，看到烟火了，可是我们可能听不到。你跟我说，有烟火了，假设我听不清楚，什么东西我听不懂，你比那边看过去，哦，看到烟火了，哦，我知道你讲的，刚刚讲那句话就是，有烟火了，都听懂，所以。搭配表情跟动作来辅助会更好，然后你的对话速度要稍微放慢一点点，因为你讲了一句话，我们要大脑思考绕一大圈才得到一个结论。可是如果你讲的速度太快的话，这一句我还没思考完就讲下一句，那我来不及思考你就讲什么东西，就变成我跟不上你的对话，所以速度放慢很重要。然后重要的关键是可以多重复提醒几次，比如说。海南鸡肉饭，你前面讲我什么东西都不重要，你跟我讲海南鸡肉饭，我就听懂了。哦，所以晚上要去吃海南鸡肉饭，所以关键字很重要，可以多重复几次这样。
好，下一个就是我要给听语系的一些个人想法。那我每次去做听力检查的时候，我进去到那个听力室，很关起来，我听不到外面的声音，那我就会有就会开始一些耳鸣的状况。那我刚进去的时候就还好，因为我还可以听到我走路的声音，听到声音。而助听器拿下来之后，就开始有点慢慢耳鸣出来。然后当我戴上那个耳罩，然后去做测试之前，它还就是听力器还没有做下来之前，戴上去我就开始耳鸣，哇，好难过。然后就因为有耳鸣的现象发生嘛，所以听力器它去发一个单一频率测住我能不能听到嘛。可是它测住我的声音跟耳鸣的声音两边在互相压来压去，所以会变成说会测不准。所以到最后可能说听力图测出来的可能不是这么准。那目前听力测音方法都会有误差，那我又遇过几个就是比较有耐心的听力师，他多测几次，因为他知道说你测第一次的时候会耳鸣嘛，耳鸣跟你测出来结果有误差，那再测第二次第三次，然后再这三个全部加起来再取平均，那个线条会比较接近我们的听力图。那如果这样精准的听力图呢，它就会可以带给听诊者更多的帮助。那因为我们配助听器有时候就要看听力图，那如果听力图有误差的话，你的听助听器听起来可能会不适合。所以这就是我为什么刚佩戴助听器的时候要跑三个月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要去把那个误差补回来，那维持到适合我的声音这样子。好，那我的诊断就到这边。